在录了吗？在录啦，桌上也是蛮吵。对啊，我想要不要清一下？倒退。哇，没有醒到。没醒到。没有对到脚，你要对小鸟鸟。你录了吗？它是中。哦。来。你是家里就有这个玩具？你买了太多玩具，它可能不会玩。鹦鹉喜欢玩游戏，例如 AR Cam。对，因为那时候你会玩。可是鹦鹉会玩游戏。